因为我们通常在诊断一个孩子有没有气管过敏或者是鼻子过敏的时候，其实上床之后的症状是很重要的。那如果一个孩子他白天咳嗽频率没那么频繁，可是一躺上去开始咳，或一躺上去开始鼻塞，那基本上我们就会怀疑他就是过敏性的鼻炎或者是过敏性的气喘。原因是什么？因为床上如果你没有用防螨套，或者你没有做一些处理的话，床上的尘螨的量会是空气中的10倍。所以你躺上去，而且你又翻滚，你又在那边跳啊，这边不舒服，那边不舒服，那其实尘螨就会量会很大，那你就容易咳嗽，或者是容易有刚刚讲的过敏症状。市面上现在有很多吸尘螨的机器，我真的很想去买一台。然后现在这是我们某个工作人员的枕头，各位朋友啊，请看一下，它其实不是黄色的，它原本是白色的。睡到变这么红，我其实也觉得蛮厉害的。基本上我们这个工作人员非常勤俭持家，到这样子的枕头还在使用。我们来看看这样的枕头是不是吸出来会有很多的尘螨。我要开始喽，我就吸个2秒钟就好，好不好？它有灯哎，2秒钟是太久。你看。我才吸一下下，这里就有棉絮。医生，请问这个就是尘螨吧？你看到的是棉絮加上皮屑加上尘螨的综合体。所以，就是代表这个机器是有效果的啊。这个机器如果吸力很强的话是很棒的但是我第一个想问的是，它有没有 HEPA， 就是它吹出来的气是有过滤过的吗？通常如果是这种，都会就是它会标榜说。我吸进去，我不会从后面喷出来。那我试试看。你又没有人这样试的啦。你刚刚已经瞬间吸了很多脏空气了。怎么试？理论上它应该上面要写啦，就是说我们这个是高效能滤网，所以我这边吸后面不会喷出来。OK。好，这第一个我觉得是最重要的。但确实它是会喷出来，因为这边有封口。不，喷出来不代表。尘螨会出来啊，那不然你的意思是什么？它可能里面有一个很棒的滤网，把尘螨都挡在里面，所以出来就只有气而已。OK， 对，所以我们这样吸的方法是正确的吗？方法是正确，但是如果今天能够先套防螨套，再做这个动作会更好。因为你要知道，我们再怎么强的这种吸的，不管是吸尘器或者是吸床垫的这种机器，再怎么厉害，大概也是表面把它吸掉了，好，给你1/3的百分比都吸掉，好不好？所以我现在对，但是底下其实都还有，因为他们的爪子都会这样抓着，不是因为地心引力啦，是往下掉的意思。我现在听懂医生的意思，就是说你平常的用枕头的时候，那个尘螨套就不需要摘下来，要换的是那个尘螨套，然后再加上那个枕头套，是不是？防螨套先套嘛，是，然后再套外面的这个枕头套。那从此以后，你枕头套就定期2个礼拜洗。对吧？对吧？好，然后上面你要用这个吸就吸一吸，因为我至少可以保证这个防螨套把大部分的尘螨锁在里头，都锁在里头，然后把表面的清干。那个防螨套多久洗一次？半年洗一次就可以。这么久啊？对，它全罩式的嘛，所以半年洗一次。好。